咱们来分享一个视频。像我们所戴的手表，一般就是石英表和机械表这两种。像这个石英表如果我们戴时间长了，里面的电池会没有电了。像这个石英表出现电池没有电了，其实我们自己也是能更换的。换电池嘛，也非常简单。不过我们要想打开后盖的话，没有专用的扳手也非常困难。下面咱们就来分享这个视频我们没有专用的工具，这个后盖我们怎么能打开呢？咱们不管这个手表后盖是压盖还是带丝拧的，只要你看过我的视频之后，咱们不用专用的工具就能把它给拆开。这个后盖它是有凹槽的，我们就是用这个尖嘴钳子也拧不下来，拧不动。我们首先把这个表链把它给分开，我们用一个别针这个表链我们就能把它给分开了。我们不管手表的后盖是压盖的还是带丝拧的，不用专用的工具，我们照样把它给取下来。矮壁胶，挤带个出来，行，搅拌均匀。我们找一个螺丝，好，把它放到上面，放到正中心，等它干。看胶有没有干？还没有。已经干了。我们找一个扳手，拧这个螺丝，看着，好，转动了。好，这个表盖已经松动了，表盖与表体间已经有间隙了。好，我们个刀片插进缝隙中，向上一翘，这就下来了，看到了吧？如果这个后盖是带丝拧起来的，我们就用这个方法，轻松地就能把它给取下来。只要这个盖子把它给取下来之后，换电池就非常容易了。把它给挑起来，这就是电池电池就取下来了。
我们换一个同规格的电池就行了。这面是正极，这面是负极。行，我们装这个后盖的时候，这个地方有个缺口，这个缺口哈，对准这个轴，就这样，好，把它给压下去，行了，我们用个刀片把这个螺丝给取下来，行了。再把这个表链接起来，这个销子